娱乐圈女明星的友谊真真假假，让人摸不着头脑。但是在这个圈子里，还是有些真感情能经得起时间的考验的。蔡少芬、洪欣、朱茵和陈法蓉四人的友谊，从少女时代一直走到中年，经历了岁月的洗礼，愈加显得坚固。2008年，蔡少芬与演员张晋在香港浸信会神学院大礼堂举行婚礼。2011年5月11日，蔡少芬生下第一个女儿张楚儿。2013年3月25日，蔡少芬生下第二个女儿张杏儿，如今一家四口很幸福很圆满。2009年，洪欣与张丹峰结婚。2014年2月，两人的女儿张希彤出生。甜蜜恩爱的一家人幸福满满。近日，蔡少芬晒出一张自己女儿和洪欣女儿的合影，并开心配文：我找到我的童年照了。洪欣：我还以为我们是18岁的时候相识，原来那么小的时候四经一起玩。照片里的两个小女孩都抿着嘴笑，胸前还被贴上了妈妈的名字。小少芬长发披肩，笑眯眯地看着镜头，小红心则留着蘑菇头，扎着冲天揪，狗啃刘海可以说是很洋气了。其实这是蔡少芬女儿汤包和红心女儿彤彤的合影照片了。娘娘蔡少芬自认两家千金都超像自己小时候，网友：两姐妹友谊地久天长哦。